弟兄姊妹平安，今天是2024年的11月13号。今天的经文是诗篇94篇，路得记第4章第7节到22节，路加福音第4章16节到30节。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主题是蒙福之人。一个蒙福之人，就是能够遵行上帝旨意的人。耶稣基督在马太福音第5章山上宝训的时候，提到了8个蒙福之道。蒙福之人就是一位愿意学习上帝的特质，以上帝的特质旨意为依归，乐意帮助穷人，使人得益处的人。在路得记的记载当中，在这个故事我们看到路得的顺服，所以就蒙上帝的喜悦。然后那一位财主波阿斯，他也是因为顺服上帝的诫命，承受了上帝给他的呼召，照顾奴仆，以慈善来对待弱势族群，帮助他们。因此有了这样的机会认识了路得，并且担起了责任，娶路得为妻，让这个以利米勒的家业得以保存，他就成了蒙福之人。路得记第4章第7节到22节记载了路得记的结局以及家谱。那个时候以色列人买卖财产有一种惯例，就是要卖方要脱下鞋子给买方，他们用这种方式表示买卖已经成交。所以当那至亲对波阿斯说你买吧，他就脱下自己的鞋子给波阿斯。波阿斯对那些长老和所有在场的人说，你们今天都是证人，我已经向拿俄米买了以利米勒和他儿子基连马伦所有的家产。除此之外，马伦的遗孀摩押人路得也成了我的妻子，这样所有的产业可以保留在已故的人名下，并且他家族的名也将继续存留在本乡和本族中。今天你们都是这事的证人。长老们和其他的人都说，是的，我们是证人。愿上主使你的妻子生养众多，像雷杰和利亚给雅各建立家族一样。愿你在以法他族中兴旺，在伯利恒留名。愿上主借着这年轻的女子给你后代，使你的家像犹大和塔玛生的儿子法勒斯的家一样昌盛。于是波阿斯娶了路得，与他同房，上主赐福给他，他就怀孕，生了一个儿子。城里的妇女们对拿俄米说，赞美上主，他今天给了你一个至亲来照顾你，愿这孩子在以色列中有声望。他的媳妇爱你，他为你所做的比7个儿子所做的还要多。现在他给你生了一个孙子，这孙子将带给你新的活力，使你安享晚年。拿俄米接过这孩子，紧抱着他，抚养他。邻居的妇女给这孩子取名叫俄贝德。他们争相告诉每一个人说，拿俄米得了一个儿子了。俄贝德是耶西的父亲，耶西就是大卫的父亲。从法勒斯
到大卫的家谱是这样子的：法勒斯、西西伦、兰、亚米拿达、拿顺、撒门、波阿斯、俄贝德、耶西和大卫。路加福音记载了耶稣基督他在他所成长的一个城镇拿撒勒守安息日。当他进去会堂之后，有人拿了以赛亚书给他读，他就读了一段有关于先知的教导。圣经提到要帮助穷人，要使被掳的得到释放，要让瞎眼的人得看见，要使受逼迫的人得自由。路加福音第4章16节到30节，以及共观福音马太福音13章53到58节，以及马可福音第6章第1节到第6节，都记载的这一段事情。耶稣来到拿撒勒，他长大的地方，在安息日，他照常到犹大会堂去。站起来要念圣经，有人把先知以赛亚书给他，他打开书卷，找到一个地方写着：主的灵临到我，因为他拣选了我，要我向贫穷的人传佳音。他差遣我宣告，被掳的得释放，失明的得光明，受欺压的得自由，并宣告主拯救他子民的恩年。耶稣把书卷卷起来，交还给会堂的助理，然后坐下。全会堂的人都盯着他，他就对他们说：今天你们所听见的这一段经文已经应验了。大家对他有深刻的印象，对他所说的那动人的话大感惊奇。他们说：这个人不是约瑟的儿子吗？耶稣告诉他们：无疑的，你们要引用这句俗语对我说：医生啊，治好你自己吧。你们还要对我说：我们所听到你在迦百农做过的事情，也该在你自己的家乡做出来吧。耶稣又说：我实在告诉你们，先知在自己的家乡是从不受人欢迎的。听吧，在先知以利亚的时代，以色列人中确实有许多寡妇。那时连续3年半天旱无雨，遍地大饥荒。可是以利亚并没有奉派去见他们当中的任何人，却只到西顿地区撒勒法的一个寡妇那里去。在先知以利沙的时代，以色列中有许多患麻风病的，但是除了叙利亚人乃曼，没有一个人得到洁净。听了这话，会堂的人都激怒填胸，大家起来把他拉到城外，带他到山崖上。他们的城是建造在山上，他们想要把他推下去，耶稣却从容地从人群当中走过去。然而这一群人并不喜欢耶稣基督，也不喜欢接受他的教导，甚至还想要杀害耶稣基督。拒绝了救恩，就无法成为蒙福之人。诗篇94篇，上主啊，你是深渊的上帝，求你显示你的义分。你是全人类的审判官，求你起来报应狂妄的人。上主啊，邪恶的人还有多少日子？他们洋洋得意要到几时呢？作恶的人骄傲要到几时呢？
他们夸耀自己的罪行要到几时呢？上主啊，他们压制你的子民，他们迫害属于你的人，他们杀害寡妇孤儿，谋害寄居的陌生人。他们说上主看不见，以色列的上帝不关心。同胞们，你们为什么这样粗野？愚昧的人啊，你们几时才明白？上帝造了耳朵，难道他不能听？他造了眼睛，难道他不能看？他管理万国，难道他不会惩罚人？他是人类的导师，难道没有知识？上主知道人的心思，知道他们的意念多么的虚幻。上主啊，你所管教、你用法律教导的人多么有福啊！你使他在患难中有平安，直到那邪恶的人掉进深坑。上主不丢弃他的子民，他不离弃属他的人。公义必定审判庭上再出现，所有正直的人都要维护正义。谁为我起来攻击作恶的人？谁在我这边敌对作孽的人？如果上主没有帮助我，我早已沦入死寂之地。我说我跌倒了，但上主说你的慈爱扶持了我。我多忧多虑的时候，你安慰我，使我快乐。你把腐败的官吏没有来往，他们以法律掩护不义，他们勾结谋害好人，把无辜的人判死刑。但是上主保护我，我的上帝庇佑我。他要惩罚他们的邪恶，因他们的罪消灭他们。上主我们的上帝要消灭他们。求主帮助我们将眼目放在正确的方向，别将福分当成啰嗦，别把恩典当成粪土。如同还没有受圣灵呼召的保罗一样，让我们成为热心追求愿意来帮助人，使人得益处，这样子一个最佳的基督徒。祷告奉主耶稣基督圣名求，阿们。